大家好，我是王小超。今天来分享一下我是如何安装这个杜比音效驱动的。我这个笔记本电脑是2015年买的，从美国的亚马逊上，不是美国亚马逊，是从美国联想官网去购买的。然后送过来之后，它是原装系统，它是有这个杜比音效的。但是后来我不知道怎么回事，重装系统之后，就再也没有这个杜比音效了，已经好几年了。我期间有尝试过很多次去安装，今年已经第4个年头了，我终于把这个杜比音效给装上去了。所以给大家分享一下我是如何花了4年时间才把这个杜比音效给装上去的。其实我有想过很多办法，比如说什么驱动精灵，甚至外国的什么 Driver Tenant、什么 Driver Hub 这种外国的驱动网站我都去下载了，还有联想官方的那个叫做Lenovo Server Bridge， 这个东西也是一个驱动安装程序，但是它就是安装不上这个杜比音效。我有去各种网站去查了各种资料，都是安装不上。那这是什么原因呢？其实现在我终于知道了，原因很简单，因为这个杜比音效默认是支持 Win10 的老版本的 Win10，像这种最新版本的 Win10 它默认是不支持的，出于这种可能各方面的兼容性考虑，它是不支持的。实际上用起来也是没有任何问题，它官方嘛总归是各种考虑，出于各种方面考虑，是尽量不让你去安装，为了防止出现各种可能出现的意外问题。那我们不管这些，我们只要能用就行了。所以怎么去安装呢？直接去搜索，我这个是 T450S 啊 ，ThinkPad T450S， 你其他的电脑也一样的，只要是 ThinkPad 都在这个 ThinkPad 的这个官网上搜索。我们搜索 T450S 驱动，然后到达这个联想官网。到达联想官网之后呢，这边搜索你的型号，比如说这个就是我的型号，确定。然后这边会有驱动在这儿，驱动列表全部都在这儿了，有什么主板、电源、声卡，我们只看声卡。好，它声卡就这一个，然后我们点开，点开之后看到吗？它就30多兆。我们想30多兆的声卡驱动是不太可能包含杜比音效这个东西的吧，对不对？我就多次安装都是装不上的。后来在网上查到说，就是安装旧版本就可以解决了，我们只需要安装，比如说2017年7月7号的版本，它75兆，试一下，如果没有 OK 再试下一个2016年9月20号的138兆，再安装试一下，如果再没有那 OK 安装2015年的版本300兆，那总归是有杜比音效的驱动了吧。杜比音效的驱动实际上是包括在这个声卡驱动里的，所以我们只需要安装好合适的声卡驱动，那杜比音效的驱动自然也就安装好了。所以我是挨个测试了，实际上我也不知道哪一个我是测试成功了，我都给它装上了，从75兆到138兆再到300兆的，我全都给装上了，所以我不知道哪个是真正有效的。那这个方法呢，我告诉大家。所以如果你的电脑是安装不上这个杜比音效的驱动，但前提一定要你电脑硬件支持啊，我们这个硬件是支持的，那你就可以尝试用这种方法去安装你的杜比音效驱动，只需要安装旧版本的就可以了，非常的简单。安装过程当中呢，它可能会重启几次电脑，就按照它的要求重启就好了。重启完了之后，终于杜比音效就驱动，杜比音效这个界面就出现了。它出现在这里，最近添加。这个音效我就不演示了，实际上效果还是很明显的。那今天这个教程就非常简单，告诉大家我这个安装杜比音效的这个思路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。